OPPO 性能悍将机甩大招，4800瓦加骁龙 730G， 操作流畅。现在很多手机用户为了更有沉浸感的影音体验，都很看重手机的屏占比，因为 OPPO Reno 2在摄像的设置上是采用了升降式的设计，这样就不会有多余的开孔和刘海屏的设计了，给到用户更为完整的全面屏。在手机的配置上， OPPO Reno 2搭载的是 730G 的高能处理器，加上 8GB 加 128GB 的超大内存组合加持，在运行超大型游戏也很轻松 hold 住，完全不会有卡顿现象发生。 OPPO Reno 2这款手机也算是一款旗舰定位的手机，有如此的表现也算是符合这个设定，从性能方面再到拍照配置都有着超级无敌的表现效果，这也让我们看到 OPPO 手机在一步一步成长。